喂，哎，说了不会 PR 的东西，我不用 PR，谁用 PR？最讨厌 PR 了，别问我 PR 的东西，好吧？烦死了。嘿，各位黑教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道，很高兴和大家见面了。这周教大家一个 PR 的教程，真的非常的简单。哎，先别激动，刚才说不会 PR 是真的不会 PR，但是为什么现在又可以教大家 PR 的教程呢？是因为今天这个教程真的非常的简单，连我这种不会 PR 的 FCP 叉用户都可以教大家，所以收好了哈。拥有数百种转场，鼠标挪过去就能看到转场的效果，还自带音效，只要双击一下，各种你平常梦寐以求的转场效果就加到了你的素材上。这样的转场插件，就问你是不是非常的想要？这个插件的名字叫 Handless Seamless Transitions， 需要用 PR 和 AE 结合。先不要听到 AE 就慌了，因为这个插件只需要用 AE 打开一下，完全不需要用 AE 做什么操作，真的非常简单。那么现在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进行操作吧。像这样，你的 PR 里面已经有了2段素材，你想要在这2段里面做转场，那么你只需要选中这2段素材，右键选择使用 After Effects 合成替换，在弹出的窗口里输入 AE 项目的名字。这一步操作其实是把2段素材链接到 AE 里去。然后会自动跳转 AE， 点击窗口扩展，打开这个转场插件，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个转场效果。然后把这条时间线移到2段素材的连接处，鼠标移动到名字上面就可以预览了。再双击你要的转场，来，转场已经生成了，预览一下。但是你会发现不够自然，这是因为还需要打开这个运动摩托的开关，点击这个按钮就可以打开了。这样转场就添加完毕了，而且音效也配备好了。这时按快捷键 Ctrl+S 保存项目，回到 PR， 你就能看到转场已经在 PR 里生成了。如果你有改变主意了，想换一个转场，那就回到 AE 里，按 Delete 删除这个转场效果的图层，再重新双击选择。按快捷键 Ctrl+S 保存项目就可以了。切换到 PR 里看，转场已经换成新的了。你可能会发现添加转场后音效没有跟着过来，这是正常的。你只需要在 AE 里面双击转场图层，看到这里最下面是一个 MP3 后缀的图层，这个就是音效，只需要选中它，按 Ctrl+S 复制，再回到 PR 里，到转场的位置按 Ctrl+V 粘贴，就可以把音效粘贴过去了。这里还有一些额外的功能键可以不用，但我也顺带给大家介绍了吧。这个是移动中心点的工具，可以挪动转场效果的中心，但是由于我这个是中文版，用不了。这里要说一下，大家最好使用英文版软件，否则就会像我这样容易出错。这个是转场速度的调整，点击它就会出现了3个点，这些点就是控制时间的关键帧。以中间这个点为中心，两侧的点越接近中心，转场的时间就会越短，速度越快。具体大家试一下就知道了。这个是删除键，如果你试用了很多转场，左边的项目面板就会载入很多相关文件，这个删除键就可以把那些没有用到的转场文件删除。另外有一些需要注意的小技巧。第一点，添加转场的时候要保证转场图层在最上面的位置，盖住下面的素材。
这样才能保证对2个素材都起作用。第二点，双击转场之前要把时间线移到2个素材之间。你可以选中下面的素材，按快捷键 I 就会自动跳到这个素材的起点。第三点，注意不要在选中素材的情况下添加转场，否则转场自动添加后就不是在时间线的位置了。所以如果你点到素材图层，可以点下空白处解除选中的状态，再添加转场。在 PR 里，如果选择了用 A1 合成替换，这段素材会被转换成动态链接，转换后不可逆，没办法回到原来独立的素材片段。为了避免后悔，你可以在转换前先选中这2段素材，按住 Alt 往上拖一下，这样就可以复制出一层。选中这2个素材，右键嵌套，起个名字，这样就会备份到素材箱里。当你想要恢复这段素材的时候，你可以先选中你刚才备份的这个嵌套，然后在动态链接上点击右键，使用剪辑替换，从素材箱就会自动换回来了。在公众号内回复 A1 转场4个字就可以获得插件以及安装的教程了。工具分享给你们，怎么用就看你们自己啦。不过提醒一下，转场效果一定要慎用，不要整个片子全加上转场，那样真的会审美疲劳的。另外，插件里有些转场也比较花哨，使用的时候真的要慎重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我的教程的话，可以关注公众号 Agents 或者加微信，在我们这里有很多关于无人机和短视频拍摄剪辑的学习技巧。OK， 讲到这里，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